第35题、36题是题组，右图为某溶质在不同温度下对100公克水的溶解度，请回答下列35题到36题。第35题是问，在30度 C 时，下列何者为其饱和水溶液的重量百分浓度？饱和水溶液就是装到满，就达到它的溶解度。我们看到题目上30度 C 撞过来，会是溶解了35公克，那百分浓度怎么算呢？要记得百分浓度呢，下面要放的是糖水，上面要放的是糖，就是呢糖跟糖水的比例，而这里呢是100公克的水，所以呢我们底下的分母应该是呢我们的100要加上35，我们的糖35，我们的水呢是100，所以呢我们有糖水135，然后呢里面有糖35，然后乘100%，这样子计算出来的结果呢，大概是25.92%，所以我们就选了25.9%。第35题问我们说，下列何者为其饱和水溶液的重量百分浓度？我们答案选的是 B，25.9%。